来念台语囡仔歌。月娘月光光六，月光光守在龙，骑白马过南塘，南塘袂得过，掠鸟来聚会，聚袂着掠得过吐麻叶，麻叶跋落田。嫁酒办，酒办要底酒；嫁扫帚，扫帚要扫地；嫁户袂杂事，袂杂事要画玲珑；嫁西公，西公要读书；嫁破布，破布要补衫；嫁牛担，牛担要犁田；嫁酒办，酒办走入坑；万万里也无头章。华语解释台语儿歌：月娘月光光六。月光亮，秀才郎骑白马过南塘，南塘不能过，抓猫来接货，接不住，拿竹竿戳老鹰。老鹰跌落田，嫁酒瓶，酒瓶要装酒；嫁扫帚，扫帚要扫地，嫁给卖杂货，卖杂货的欲摇铃郎鼓。嫁道士，道士要读祈祷文；嫁破布，破布要补衣；嫁牛丹，牛丹欲犁田；嫁酒瓶，酒瓶走入洞，万女姿没头发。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